很多小鱼，看这些鱼多快活，好多好多。美丽的皖南小山村。哎呀，这是村民的捕鱼篓，有好多鱼在里面。一会儿鱼就来了，它会咬你小脚，肯定又要说这里钓鱼佬的天堂是吧？鱼就这一点点，小溪。游泳倒是很爽，玻璃水，能见度到底，好多好多。3年前、4年前、5年前都来过，我喜欢这个地方。以前没有这么大的水，你看，3层的楼梯都淹上来了。从这里可以跳下去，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就跳那个坑里啊！你要是水性好，可以从那儿钻到那儿去。这个坑大概有3、4米深。我每年都会来潜水，看到没有？那个石头上面，这下面其实是一个好大的洞，水很清澈，因为有个瀑布嘛。各位老板，这个算噪音吗？听不见。今年多了一条船。哦。绝美，是不是？你打个100分吧，兄弟们。这地方，你以为这里很浅啊？实际上我告诉你，1米多深呢。只是水太清澈了，一下就到底了。你看那个地方，黑色水的地方，这里深啊！躺平了，兄弟们，躺平了，啥也不干了。看吧，要下大雨了，天气预报说挺大的，肯定很美丽。燕子低飞，蜻蜓点水，都是要下雨。各位老板，还有人说这阳台有什么用了吧？没人说了吧？这就是用处，有它和没它的区别，自己脑补啊。天又快黑了，今天是7月14号。晚上6点。有蚊子啊，所以纱门纱窗一定要关好。这样就好了啊，这样就好了，往那一放。这东西没用，还浪费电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关，这叫4路监控是吧？厕所有用，看到没有？随时可以上厕所，随时可以洗澡。晚餐时间，今日菜系小笼包，安徽鸡西的小笼包。穿个衣服，反正不文明。这才是生活，对吧？很奇怪啊，今天没有蚊子，不科学啊，兄弟们。